我看看见一棵树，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的露音噔噔噔噔，第一次拍露营，现在心情非常的激动。激動 <laughs> 等一下见。 我们选择了面对湖畔的大草地。原始人黑胶天幕四点五。 看真实的露营。

了，三个蛮完蛮完蛮蛮完美了。是因为我们是三个，啊、呃，你看，轮胎、露营还有烟花看了。哇，开心啊 今天我们的第一路来了，好多的朋友来上镜下。Hello，Hello，哇，我们第一次在西雷帕露营，有很多小朋友，很开心的小朋友。你看，玩火，下面烧到没有？我们只那个布不会着火的。 要小心哦！不要再吹了，天，警察来了啦！天法早上六点半，这里是西瑞帕。我们在这里。 度过了一个晚上、哦，刷牙。人闹哦，好像有好多人来了。听说有四十个学生来到西约帕渡教。 难以想象，对，这么多人去哪里了？是、嗯、不就穿过我们的帐篷了？是吧？这个是走去厕所的路，会经过这一个桥。 一堆学生，直接就走到我们营长的旁边。那些小朋友，我的孩子们还在睡觉，呵呵難以想想。哎呀，好厉害哦！这么早就来，他们。

准备早餐。Hello，Hello，Hello. 一大早我们在干什么呢？我们今天在西雷帕吃早餐。今天要准备的是素鱼 burger，看一下我们的素鱼长什么样啊？ 哦，香气看一下我眼前的风景。